针对防疫咨询甲通报需求愈来愈多，民众电话卡袂入去卫生所公司的原因，台南市会率先全国正式防疫专线3903590510线的人力，希望疏解相关人员的压力。你好，我们这边是台南市议会服务专线，然后想问一下，你有什么样相关问题，都可以请教我们都可以帮你做第一线的服务跟回答。24号议长郭信良伫三党党团总召干事长陪同，甲副市长郑谦嘛特别来关心防疫办公室上班时间拢提供服务，尤其疫情已经对北部传到南部，希望一旦民众确诊以后，迄款惊吓的心爱找到人了解资讯，特别是无助的长辈时代。我们今天和国民党、民进党还有无党的总召和台南市的副市长共同来打击我们的敌人新冠病毒。那将成立10个专线，为所有确诊或没有确诊的市民呢提供正确的防疫观念，让一般的市民呢如果确诊了以后要如何处置后续的工作，以及对他们的安心的照顾，这是我们今天所开记者会的功能。那当全国首创第一和市政府共同打击共同敌人的市议会，让我们台南市民住得安心，也住得快乐。虽然民众怨叹防疫专线卡袂入去，甚至唔知要卡几号，对此副市长郑谦表示，目前1999防疫专线甲生活关怀办公室等服务持续扩充人力，目前已经有391线。有关这个健康照护的专线0880-180打不进来的这个情况市府这边也请我们这个37个区公所陆续来扩充人力，现在这个人力已经增加到563个人，同时也增设了391线为我们市民朋友来做服务，也提醒如果这个不属于 COVID-19医疗需求跟紧急医疗的问题，就可以拨打这个生活关怀这个专线，以及当地区公所防疫的这个专线让这个转线运作更为顺畅。团结对抗，战胜病毒。台南新闻顾文吉、林庚采访报道。